把这稳压器插进去，反过来，接口那个主板的接口朝外，不要朝内，这个接口要朝外就好接进。再把那个屏蔽罩上。再把这个拿个双面胶粘上。这个也。我跟他讲在这里 ，use the double clip to connect these two。这个也是双面粘上的短接板。Also use the double side tape to connect this to the silver cover。再上螺丝，这4个螺丝固紧。可以。Then fix the 4 screws。在这里定机，这个是电池的这个线，电池的线要抓最前面，因为最前面。The black line。定机的话，负极往外，正极是往内的，就这样，这里也一样。在这个短接线，从这外连接这个外面这个短接板，这还有一根线插这里，这2个是开关。The 2 line connect to the switch。那个开关。还有那个长的。这是气门线，气门线就是连接上面还有那个短接板的。那上盖那里是吧？对，上盖那里，上盖有个短接板的，这个也是插上盖的，这2个是插。The 2 line connect to the up cover of the scooter, the up cover。这些是插 LED 灯的这2排。This is to connect to the LED lights, the LED lights。好了吧？对。Then it's okay.